3根线这样子缠是完全错误的，你永远都缠不紧。这个是假电工接的线，完全错误。那么碰到3根线你该怎么接呢？今天教大家正确的方法。真正的老电工接线的时候，都是把这3根线，2根线拨的长一点，1根线拨的短一点，之后这根线往上，这根线往下，像这样子给它穿插互绕在中间的这一根线上面的。你看一下你是不是这样子来接线的，直接像这样子旋转交叉，这个才是老电工该有的一个接线方法呀。直接像这样子给它拧紧，这个地方可以给它弄得长一点，也可以短一点，没有关系。之后剪掉多余的部分，拿个钳子把这个尾部给它收紧，这个尾部收紧了之后，把这一根线给它反过来，再来压一下，这个才是老电工专业的一个接线方法啊，结实又牢固，分享给你啊。